啊，夏夏不会生气吧？夏夏会生气，夏夏还他妈会打你。谁责任呢？他的责任。你那眼睛滴溜圆的，你能看不见他？我觉得那车吧也没啥事，对不对？也能开。就我要是给你助力，是不是也能对不对用啊？这是得劲。感觉也没多大事儿，这车衣才贴多长时间呢？要今天晚上上你家对付一游。车衣跟上俺家有啥关系啊？没准他第二天就好了呢。你他妈段子看多了吧？这不离你家近吗？算盘珠子崩我脸上了吧？把我车整坏了，你还想要整我？能不能有点脸？有点脸，有点脸。哎，别打了。打你咋的？打你都是轻的。奖励我。赔钱。走了、哦、走了，赔钱还行，差点机会花那冤枉钱。